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加拿大黄哥，今天来维修一个飞利浦 U8的主板啊，这个板子已经被网友拆开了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这里好像已经烧糊了啊，这里啊，那么出现这种情况呢，应该是这个300伏的内部电容漏电啊，或者是输入的交流电压过高，导致这个电容损坏啊，从而使交流输的这部分电路呢烧糊。但是我没有看见任何飞利浦的 logo 啊。好，我们先来检测一下整流桥啊，看一下有没有短路故障啊。损坏了啊，整流桥有问题啊。这个电路设计有点奇怪啊，它这个225的输入以后呢，是直接到这个整流桥上面来了啊，这中间没有保险管，而在300伏这一端呢，它有一个保险电阻。我们来看一下电源芯片，这个电源芯片好像被打磨过了啊，没有型号，但是是一个六角芯片。好，我们先不管它啊，下面我们就把这个整路桥和这个明显损坏的电容全部给它拆掉啊，然后把电路板清洗干净，再来做进一步的检查。好，花费了几分钟的时间，这两个明显损坏的电容和整路桥就已经拆来了啊，并且新的元件也已经换好了。拆下来以后呢，我们可以发现这个300伏的内部电容的引脚已经腐蚀掉了啊。那么导致整流桥损坏的原因呢，应该就是这个电容损坏后漏电啊，导致整流桥击穿。我们把这个整流桥来检测一下啊，这个整流桥已经击穿了啊。因为是这个电容漏电啊，导致整流桥损坏，所以我把这个电源芯片外围元件检测了一下啊，没有发现问题，所以我现在呢准备直接通电来测试一下。这个220伏输入端它这个铜箔也烧断了啊，刚好它这个输入端呢没有保险管，所以我用了一个3.15安的保险管，把这个烧断的铜箔给它接起来了。好，下面就通电了啊，看一下会不会扎机啊。闭着眼睛上电，还好啊，没有异常的声音。我们来检测一下电压，先测一下300伏。OK，我们再来检测一下整流输出。我们直接测量这个 RG 管两档啊，这里没有电压，整流输出没有电压，300伏是正常的。电源芯片没有工作啊，我们来检测一下这个芯片的高压供电第一角。3.9伏啊，单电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因为这个芯片呢没有型号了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第一角啊，它的第一角呢是300伏，通过这两个电阻降压以后给它供电啊，这应该是它的启动供电。那么第二角呢是接地啊，第三角好像也是接地的啊，第三角是空角，第四角通过一个电阻。通过一个电阻接的这个20供电内部电容的正极，但这个电阻值比较大啊，这应该不是20供电。我们看一下第五角，第五角应该是20供电啊，检测一下。然后第六七角是空角啊，第八角应该就是接开关变压器的300伏。那么根据这个引脚功能呢，和我们以前用到的一个12N5206i 锰和这个芯片比较的相似啊。
因为我刚才检查这个芯片的外围电路呢，没有发现有什么元件损坏啊。因为这个芯片的外围电路比较简单啊，其实它真正有作用的引脚呢，就是第一脚和第4脚，然后呢就是5脚和8脚。所以现在呢，我就准备用这个 12N5206M 啊，用这个芯片呢来代换一下试试看啊。还有经过了几分钟的操作，这个芯片现在就已经换好了啊。下面我们就再一次上电啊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上电，我们来检测一下输出啊，但是没有听见蜂鸣器发出蜂鸣声啊，不知道现在这个电压是不是已经正常了啊？没有电压吗？哦，OK 了啊，13.4伏，但是这个蜂鸣器没有发出蜂鸣声。好，输出电压已经正常了啊，下面我们就把这个控制面板接起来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啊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再一次上电啊，看一下这个面板啊能不能够点亮。上电，没反应，没反应啊。我们来检测一下5伏啊，看一下5伏正不正常。难道还有别的问题吗？正常啊，5伏正常。然后这边是正啊，这根线是正，我们来检测一下，这根是负，供电也正常啊，为什么面板不亮呢？哦，亮了啊，刚才是没有按下去啊，但是按下去以后没有听见蜂鸣器发出蜂鸣声，也没有听见继电器吸合的声音，还有问题啊，还有问题啊。先单电啊，因为这个控制面板操作正常，所以我们现在重点检查呢这个继电器的驱动电路。这个继电器的驱动电路呢是由这个芯片控制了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芯片的型号 KOP 9967，KOP 9967，这是一个16角的芯片，应该和我们常用的2003差不多啊。那么它的供电呢，应该就是这个开关电源的供电，开关电源输出的13伏电压正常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芯片的供电，这个芯片是由这个13伏电压通过这个47欧的电阻，然后给这个芯片的第8角啊，应该是第8角进行供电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芯片的线路电阻啊，就是它供电的线路电阻。因为我们现在没有通电啊，先检测一下这个线路电阻有没有问题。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检测一下这个芯片的供电。什么情况？开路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这个芯片啊肯定是短路了啊。好，下面我们就把这个线路电阻啊和这个驱动芯片代换一下啊，因为我没有这个型号的驱动芯片啊，所以我准备用一个2003来代换一下试试看啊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啊，又花费了几分钟的时间啊，芯片和这个电阻就已经换好了啊，我们再次上电来试一下啊，成败在此一举啊，上电。OK 啊，现在我们按这个按键以后呢，就能够听见蜂鸣器发出蜂鸣声，并且呢能够听见继电器吸合的声音，对吧？
啊，OK，搞定啊。那么这个板子经过不懈的努力，终于修好了啊。不知道为什么啊会损坏这么多的元件。通常情况下，这个300伏的低波电容损坏短路的大多数啊，损坏的就是这个保险管或者是整流桥啊，哪怕是损坏这个电源芯片也能够理解啊。但是同时损坏驱动芯片还是非常非常少见的。